你或家人有打呼的问题吗？很多人以为只是睡觉大声，其实不只是这样，打呼很可能代表呼吸道被压迫，尤其是体重增加之后，脂肪会堆积在颈部，让气道变窄，结果就是打呼、呼吸中断、睡眠品质变差，甚至长期下来会影响心血管健康。但很多人不知道，这其实可以透过体重管理改善。当体重下降，气道压力减少，呼吸会更顺，睡眠品质会明显提升。上人美丽诊所0328539993，桃园市中坜区环中东路22号1楼。